今天我们要把这个车开去保养一下，之前一直因为时间忙都没来得及保养。洗这个车呢，也是1个月都拿着洗一次。然后最近发现啊，这个车在开空调的时候，它的那个出风口老是会有异响。油路呢，好像感觉也有一点问题。刚好今天有空跟 4S 店约了一下，所以今天就把它开去吧，一次性把它搞好。我们从杭州刚回到赣州，赣州的天气比杭州还是要稍微暖和一点的。我们去杭州的第一天就是下着大雪，0度啊。对于我们南方人来说，真的也很少见大雪，看到大雪心情还是挺激动的。现在我们赣州的温度大概是10度左右，当然了，还是穿一件羽绒服，感觉比较舒适。那我们现在就出发去 4S 店，大概有30公里，因为我是在南康区，4S 店是在我们的赣州市的开发区。它那个出风口有异响啊，出风口有异响是吧？这个是通病吧？现在听得到声音吗？这一会儿好像就没有，我隔了10天没有开了，出风口异响。这样子。还有它那个油路有点不顺，油路有点不顺，就是有点抖啊。你那人帮我检修一下。可以啊，来坐一下。这边要喝点什么茶水饮料？有红茶、绿茶、咖啡、可乐、雪碧、柠檬水。就那个帮我倒一杯那个绿茶就可以了。绿茶一杯哈。那你先坐一下。你帮我那个检修一下。对，安排一下车子检查来。然后还有那个底盘给我升起来看一下，上次给过那个不平的路啊，好像给磕了2下。哦。看有没有什么问题。擦到底盘了是吧？是啊。好，到时候检查一下。啊。好。那你先坐一下。好。哎。今天过来保养时间了。对啊，过来坐一下。好久不见了，这个都看你去浙江那边就回来了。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是我们保时捷的销售经理。这刚回来是吧？刚从浙江回来，昨天回来的。昨天回来的。啊。看这个业绩都蛮好，看你这个带货榜都排前几啊。哎呀，不要这样说，这个声音都喊哑了。前天有看我直播啊？有看你直播，我一直在看。我看你那个这个什么这个皮衣的，不是用这个钢丝球在那刷吗？光看有没有买啊？有，肯定买，一定支持啊。有没有给老婆买点？我看你这个浪莎的这个袜子是不是？啊。对，这挺好的。有买，对。我不信。你每次在那里搞那个大型的带货，我都有看啊，全程都在看，真的，这个还是很多值得我们学习的。给媳妇多买一点。一定支持矿总。你现在是从这里？我那个车它那个就是出风口经常会异响，开空调的时候，所以我说让他过来给我检修一下。有没有看一下什么情况？我现在也不知道什么情况，他们说是这个打点油就好了。那就应该小问题，正常。嗯。对。这个一直都是我们保时捷店里面的销冠。也非常感谢邝总这个对我们这个店的一直的支持，很多朋友都是邝总介绍过来买车的。之前是奔驰的客户，现在我们又是保时捷的客户了。有没有雨伞啊什么的？给我2把。可以，雨伞是吧？雨伞可以，我待会帮您看看售后那边，看他如果是寄过来的话，我就给你拿2把过来。好，谢谢。好吧。啊，那你先坐一下。可以，你忙。好吧。有事打我电话。好。钟哥过来了。叫您过去一起看一下。过去看一下是吧？是。怎么想？开空调的时候，这个位置它会有叽响，但是我把这个空调一关，它就不会响。机响。嗯。很明显的。对，很明显，很响。现在我在这里面坐了，可能也有5分钟吧，我没听到什么声音。对啊，现在是没有啊，我就是好奇怪，我开来看的时候它就没有。这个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搞了半天，我之前每次开的时候，它这个出风口都有异响。今天呢，好不容易有空开来检测，它又没有异响了。现在师傅也不知道怎么下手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回去吧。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录到这里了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